怎么放进冰箱？打开门，然后用力关冰箱。然后呢，如果你还想要放一只大象，一份希望要怎么放进心脏？如果你活得有一点悲伤，答案是用力丢掉金鱼，用力甩悲伤。是谁说半夜不能吃便当？是谁说彩虹不能长头山？是谁说蓝色就等于忧伤？你看看天空和海洋，顺风顺就展开双翅飞翔，逆风时就等着再冲浪，没有风的时候呢就让我看看天窗。一句歌词怎么让你很难忘？访问山林溪和我都在想，上坡头也转不进一个紧闭的心房。一个难题要用多少的智商，多少泪还有多少的盼望，多少人变成紧闭门窗孤独的国王。是谁说半夜不能吃便当？是谁说彩虹不能长头上？是谁说蓝色就等于忧伤？你看看天空和海洋，顺风时就展开双翅飞翔，逆风时就等着再冲浪，没有风的时候那就让我开开天窗。是谁说半夜不能吃便当？是谁说彩虹不能长头上？是谁说蓝色就等于忧伤？你看看天展开双翅飞翔，逆风时就等着再冲浪，没有风的时候那就让我开开天窗。是谁说半夜不能吃便当？是谁说彩虹不能长头上？是谁说蓝色就等于忧伤？你看看天空和海洋，顺风时就展开双翅飞翔，逆风时就等着再冲浪，没有风的时候那就让我open。